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蛋蛋找古董。这是一个做家庭维修的视频，喜欢我的朋友可以点赞关注，我会持续更新我的视频。这不可以吗？可以了。不会收这个，不会收。
一个车单位。第一个车定单位。
超市定底以后，定底把我定了，他底的定底这样子的了，说明这个东西坏掉了。没坏啊，不好的吗？这不亮着吗？灯。定底要定底的时候，它这个东西要抽掉一个，底没有了，它自己会抽掉了。它有时候跳，有时候不跳。这样子啊？所以你看，有的跳，有的不跳。你看这就没跳，它有的跳，有的不跳。我这个别的东西都搞不懂。什么？这个东西啊，现在电了吗？现在都没关，都没开，开了有的，你放心。不用了，关掉。不用关，不用了，作文不用关，知道吧？不用关，对。作文不用关，你不用管它，你要用的时候你打开就可以了。不用用了，不用去管它。不用管它，对，作文不用管它。这样子啊？对。它自己会吸掉吧？对，它自己会吸掉，你用的时候要打开。哦，不用的时候不用关。对。那是烘干的，吹风的。吹风的。啄木鸟维修单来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这就是对我不断更新最大的动力。那个灯怎么了？是个亮的。对，它亮的。哦，这个亮的是吧？